乐山的苏基古镇有一个存在100年并延续至今的杀牛周村。卖剩下的牛杂和下水不忍被丢弃，被好吃的乐山人不断改良，从起初快煮一时的码头快餐，变成乐山最有代表性的美食。这牛都跑到天上了。我的天哪，这个锅里好多不知名的部位放在一起煮，我这一个都不知道是什么。我这锅好像黑暗料理啊。我就让你见识见识一下，可能你都没见过这个火伞，其实它就是牛的一个肚。你看它的长相是不是像一把伞？对，下面真的很像一把伞。还有这个是牛的大肠。这是牛的大肠？哎，对。这这么粗吗？我的天哪！对，这还是小的，还有更大的啊！还有这就是牛的小肠。哇，这是小肠，感觉它真的很重口味。因为我们这边的话，就是说这个跷脚牛肉的话，就是把这个牛杂分得很细。我知道那个潮汕人他会把那个牛的部位分得很精细，你们乐山人把牛杂分得很精细。那这么说来，你们这2个地方应该是全国最会吃牛的地方了。对。像以前的话，就是说这些牛杂，其实人们都不知道怎么吃。通过用我们本地的这个土黄姜，再加上一些中药，这个香料和这个生姜它有去腥、增香。牛棒骨、牛脊骨混合着牛肉，尽情地在锅中释放着浓郁的香气。牛肠、牛油、金钱肚、活散等组成混合大礼包，给跷脚牛肉的汤底增加了层次复杂的肉香。那这么看来，老板的秘密已经被我破解了。这一锅里所有牛的精华都在这里，怪不得这么香呢。小乔来做跷脚牛肉，来啦！哇，天哪，这是些什么呀？太震惊我了。这个是牛的黄喉。哦，这个就是黄喉啊。哎，对。然后还是这个牛，不是说有四个肚吗？其实这个一个是毛肚、金钱肚、活散，那个牛大肚。哦，牛有4个胃，它真是胃不小啊。胃口大嘛。那咱们从哪一个开始做？你来试一下这个毛肚。丝毛肚。对呀。哇，这么顺畅吗？来，你来试一下。而且这个开头好难撕啊！哎呀，哎呀，就是一定要顺着它这个脉络。哇塞，真的很解压！哇，好了，大功告成。你跑到这那干什么呀？啊？这个可是好东西哦。这个跷脚牛肉其实还是挺讲究一个物尽其用的，这也是我们说的毛肚的底板。把它切成这样的薄片。乐山人在好吃会吃的川渝人中可谓是佼佼者的存在。牛杂的精细分类和刀工运用是跷脚牛肉好吃的关键。你切得薄，烫的时候它就烫出来一样是很脆的。跷脚牛肉会根据食材特点分为生烫和熟烫。生烫的牛肉、牛肝、黄喉、毛肚等食材质地脆弹；熟烫的牛肠、金钱肚等口感劲道，满足不同人的偏好和口味。这张桌子其实就是以前人们制作和吃跷脚牛肉的地方。当时不放凳子，然后大家就把脚翘在这儿，然后就这样拿起来吃。吃完之后，然后就赶紧下地干活了，所以叫跷脚牛肉。跷脚牛肉的话，它就是特点就是要均衡辣椒面。果然，在四川，辣椒绝对不会缺席。对对。哇。哇，超级脆，而且很嫩很弹。
哇，嗯，四川的辣椒果然沉不住啊，还是很够劲儿的。各类不起眼的边角料，对于犀牛善用的乐山人，总是有办法将它们变得活色生香。哇，用一头牛的精华熬的汤，真的不一样。